哎，你想吃老鼠，那就买呗。西部人很喜欢吃老鼠啊。我带你去买老鼠。好好好好。前面就有了啊。泡菜最喜欢吃老鼠的啊。哇，买多少？我在买呀，这个面。今天啊，泡菜说要搞一道黑暗料理啊，啥黑暗料理啊？老鼠，还吓我！哇，这个田鼠啊，越南西部的人很喜欢吃这个啊，这个用来怎么煮？这个怎么煮？啊？煮这个菜。煮这个菜，啊？煮菜。煮菜啊？哦。等会你们知道。等一会儿你们知道，好，行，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黑暗料理，哈哈，吓死我了。我可以尝试一下，吃一点点没问题。它是一只猫哈。今天我告诉你是田鼠什么样吃。还要对半切啊。切那么小。啊，泡菜妈妈在教他。他在教泡菜怎么煮，是不是？他叫你切小一点。我这话，不要切可以，是吗？它就不好吃。不要切不好吃啊。煮这个菜呢？煮这个菜，这是什么菜啊？这个菜是跟鸭毛蛋吃。跟鸭毛蛋吃啊？这个越南叫什么？叫găm。高粱啊。lá không hả? Lá lông. Chuối hả? 然后妈妈请我吃这个越南的这个是米椒吧啊。咖啡你在睡觉啊？咖啡又去湄公河洗澡了，你看啊，又去湄公河洗完澡回来睡觉了啊，咖啡。你别好，不叫他。他每天去湄公河游泳，游得湿湿的。这个也要切碎呀。切小小。油然后加大蒜。油加大蒜。看泡菜煮啊。然后加老鼠。然后加白糖。又要加白糖。是吃什么菜都要白糖。然后味精。然后再加那个大哥的那个盐巴。盐巴那个大，不加盐巴。加一路。直接来一路了。一点点啊，还好不是加虾酱啊，虾酱我就不敢吃了，那味道太臭了。巴拉。这个要炒多久？要5分钟。糖啊，这是什么糖？弹簧色。这个像红糖啊。你妈妈敢不敢吃老鼠？敢。她也敢吃啊。她会吃啊。西部人都会吃老鼠，是不是？主哥不会吃老鼠。主哥不会吃啊，他不敢吃，他会跟我一样。他怕老鼠啊。那我看他还会烤它，上次烤老鼠啊。他烤他不会吃。他烤都不会吃，他不敢吃。这是糖色啊，然后它就上色了，是不是？都有颜色。它就有颜色了。有红色。那跟我们那边煮那个红烧的差不多。加这个菜。这个菜不都是生吃吗？然后还要加什么？加黑黑的。
绿绿黑黑的。切这个哈，切这个。这个名字叫什么？葱。葱。切葱花，啊，拿这个柴刀切葱花。好香哇，好香！这个吃完一锅饭。好啦。好了，好香，哥哥。好香，来了啊！泡菜煮的黑暗料理，老鼠肉。来，你先吃，你先吃。给我一个。啊，给你一个，给你两个，给你两个。你加一个。我加一个，我加一个。啊，你们看一下哈。我们开吃了。开吃了。我挑个腿肉行不行？哪都看不到哪一个是腿呀？啊，这个啊。这个是腿啊。啊，这个是腿啊哈。挑个腿肉啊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好香。好香啊！什么味道？有没有？软软的，但是它那个肉软软甜甜的，但是这个肉呢比那个兔子肉是非常软，它比兔子肉要就是没有兔子肉那么软。你知道吗？我家这个菜啊，煮老鼠啊，没有味道，老鼠好香，这个菜好香。它对呀，都是你这个配的这个菜的味道。菜的味道。没有味道，甜薯。没有甜薯的味道。还可以吧。那感觉心里那一关我还是过不去，因为我是属老鼠的嘛。嘛，后面刚好属猫的，然后猫吃这个老鼠，老鼠吃老鼠，哎呀，真的是感觉怪怪的。你看祖哥已经，祖哥不敢吃老鼠。啊，祖哥也不敢吃老鼠啊，祖哥他爸爸还不敢吃这个。我就吃2块就好了。今天要吵着说要吃老鼠。你这一盘吃得完吗？吃不完。吃不完。那晚上继续吃了。加油。好的。你说中国有没有人敢吃？有地方人敢吃，有地方不是。对了，聪明了啊！我们福建啊，有些地方也都吃这个。福建闽西8大干里面就有这个老鼠干。他们把它做成老鼠干。然后再去煮。但是不是这种是属于说新鲜的老鼠，不一样。你们敢吃吗？